之前有一个女生来找我做个案，很年轻，是一个药剂师来的。她的情况呢，就是她换了一份新的工作，搬到去一个比较大的地方去工作，然后她就很奇怪的，她的背后、她的腰呢就开始很痛，因为他们做药剂师是要搬东西的嘛。后来就被逼连工作都出问题了。她来找我做了2次的这个疗愈，后来她跟我分享，她是直接是不药而愈。你有没有遇过这样的情况？明明想要改变，但总是会一直在拖的。有的时候我们想要去突破，但是前面好像有一个墙壁挡着你，这个就是我们讲的你的潜意识在跟你对抗。今天我要教你3个简单的方法，看一下你的潜意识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抗拒。第一个，你在做事情的时候会一直拖延，一直去逃避。比如讲，你明明想要去学习一个新的东西，就是没有办法开始行动，会一拖再拖。这个有的时候不是因为你懒了，而是你的潜意识会害怕失败，会害怕这个受伤。第二种就是，当你开始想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身体会开始觉得累了，会头痛，会想要睡觉，有些人甚至会胃痛。那这个也是你的潜意识在给你一个信号，不要去做了，很危险的。其实当我们很多时候要去突破的时候，突破这个舒适区的时候，会有这样的反应。第3种就是你心里面突然间会有很多负面的想法，我不能啊，这个东西太难了，现在的行情做不到，你会有很多这样的声音出来。有很多时候不是这个事情真的很难，而是我们的潜意识会开始帮我们去找借口，让我们能够继续的很舒服，继续的躺平。你自己也有类似的情况吗？如果你有这样的信号的话，关注我，下一个影片我跟你分享3个方法来突破。谢谢收看。